关键的十八分钟，分享你的 story。这是世界华服中心2020年煽风点火全球系列聚会 Tip Talk 首先在台湾开炮，邀请各地区代表性的嘉宾，以宣教为核心，分享生命的故事，让更多的基督徒知道上帝国度在各地奇妙的作为，眺望他们的心。大家都知道那个有一个叫 TED Talk， 对吧？TED Talk， 然后大家就觉得说这样的知识分享在社会上或者是在这个世代是很快的一种表达格式。那我们就要想，其实信仰应该也是很实际、很生活，而且能够很接地气的。我们在天堂的时候，日子是该怎么过？我们还要继续工作吗？我们有东西，我还有电动可以打吗？我有没有大餐可以吃？可不可以吃三分熟？我还有没有冷气可以吹？我的问题真的很多很多。那也就是 Tip Talk， 它如果只是个活动，办完就散了。但是如果是今天在座的有教会的牧者、教会的长老，他们带着这样的新的想象回去跟他们的年轻人有新的对话，并且更愿意去成全年轻人，我觉得那是更有机会带动年轻人回应宣教使命的一波新的运动。华服运动走过了46个年头，致力在跨代、跨界、跨文化，并连结华人来共同传福音。2019年华服全面交棒给新的世代，要用新的语言冲破世界的藩篱，让福音用更多元的方式渗透人心。新任总干事的就任仪式将于2021年第十届华服大会举行。因为新的世代上来要接棒的董牧师，他今年差不多才40岁，过去几乎都是60以上的人在做决定，甚至董事会，我相信董事会对他是全票通过，能够把这么重大联络全世界华人教会的一个棒子交给一个40岁的，我觉得这个太精彩了。意向的传递不只是摆在墙上的口号，华服运动不会停歇，要用更多元的方式与创意贴近新的世代，也不忘上一代传福音的初衷。